看来你跟老师也没什么区别。老师这一辈子赚了很多的钱，那又如何？这些钱没能让他更幸福，也没有能让他更长寿。老师已经认知到了这一点，他认为自己的前半生过得毫无意义。那么你呢？你现在接手了海城医院，你也想让自己的后半生这么没有意义是吗？你不要的海城，我要。你没做到的事，我做。5年，你一定要活着。看我如何把海城变成曼欧。进来。啊，服务员，忙着呢。这个于云霞呀，要做肝癌介入手术的事情，你知道吧？哦，这个怎么讲呢？哎，你别怪我多事啊，实在是现在医院上下对这个事情啊议论纷纷的。议论什么？你明明呢？给这个于云霞做的手术啊，很成功，复发它只是个意外。可现在有些患者啊就乱传，说你给人家把手术没有做好，复发了。就算是复发了吧，那也该交还到你的手上啊。他一个小年轻，凭什么跟你抢手术啊？刚刚我还听说呀，他在放射科拉着罗主任做术前准备，他这什么意思啊？是要告诉所有人，你做不好的手术，他有办法？这也太不像话了吧！他要是做不好呢，也就罢了。万一他要做好了，以后医院里面该怎么议论你啊？赵主任，患者不懂，可以胡乱说话，你也不懂吗？啊？肝癌切除术后3年，复发率是40%到50%。就于云霞目前的状况，我们觉得可以试一试介入栓塞术。证人和我本着为患者考虑，要选择最佳的医疗方案，根本不存在抢不抢患者。哎，是话是这么讲，可他证人这个做法是不是有点……你太把心思用在正地方好吗？出去吧。啊，好，好，好。伍佰，睡了吗？
500。这么简单啊？哼，便签条贴的跟 Excel 似的。哪儿买的模型啊？做的还挺精致。仙人掌不让碰，偏碰就干什么呢？我没干什么。给个合理的解释。啊，我把彩色图纸提前给你做出来了。本来想跟你探讨一下明天的手术。哎呀，我也很关心霞姐的嘛，我看门没锁就进来了。说我拿什么呢？大哥，你屋里有什么呀？什么都没有，拿什么？拿便签条啊？哎，我被扎了一下，我手欠碰了。你报不报警？不报警我走了啊。走。你刚才说探讨于云霞的手术，你有什么见解？见解？见解倒是没有，倒是有一个可练习的地方，想去看看吗？进来。这什么地方？你带我来干嘛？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你平时在这儿练习啊？你看这么多灰，像经常练习的样子吗？这以前是我的秘密基地，现在便宜你了。喏，带上。虽然系统已经过时了，但勉强还能用。第3代虚拟手术系统为您服务。听说你从来都不做手术啊？既然不做手术，要这玩意儿干什么？所以电梯那天你为什么不动刀？我吃饱了撑的，买着积灰不行啊！快带上吧，不然天亮了。肝癌介入栓塞术，对吧？我也就帮你到这儿了啊。来吧。肝癌介入栓塞术，准备就绪。
今天手术入职海城的311天，第427台手术成功。成功！又是 lucky 的一天，加油！小妹，这首歌叫《光环》，你听听，歌词写得多好啊！时光如幻，可长路漫漫。当倔强是信仰，便不负勇往。所以说，小妹，没有啥过不去的坎儿啊！谢谢你啊，何哥。哎，不谢啊！真是啊，麻烦你了。把噪音关了。手术开始。魏道官，造影剂。点油。你们都出去吧。嗯。怎么回事？怎么了？栓塞不是已经成功了吗？只能说成功了一半。肿瘤瘤体的下半截确实已经消失，但上半截还在。这里，肿瘤瘤体的下半截供氧血管已经成功栓塞，可是问题是，它的上半截依然还会有来自于肝脏以外的血液供给。也就是说，证人昨晚的功课没有做全。不，也不能这么说，毕竟全身的血管都有可能给肿瘤供养血液，这是肿瘤组织的特性。介入栓塞术难就难在一定要找到那条供养血管。打开扩音器。证人，你停一下。如果没有完全的把握，就可以终止手术了。虽然这台手术不是完全成功，但它依然是一台成功的减瘤手术。你已经为患者延长了3到6个月的生存期。我术前考虑过这种情况，所以就想着试着找到上半部肿瘤的供氧血管。太难了，放弃吧。还不到放弃的时候。证人，你这样吃辐射是受不了的。他这是要干什么呢？他在重新抽血。哟，都在呢。早上好，各位。这500不行啊，我这一觉睡醒了还没做完呢。丁飞，多长时间了？2小时。
证人，结束手术，手术时间太长了，我再试试。肝动脉、肠系膜上动脉都已经超选了，你下一个选什么？脊髓供氧血管。强行栓塞脊髓供氧血管，术后很可能会出现异位栓塞，会导致患者瘫痪的。郑医生，结束吧。生死有命，我命不好，我知道。我不值得你救，不值得。安静。我接下来要超选脊髓供氧血管，如果失败，可能会导致瘫痪。但如果不继续超选，你只能活3到6个月。你说你不值得，但对于医生来说，有件事比什么都重要。值得我忍受繁琐学业，忍受枯燥练习，忍受辐射，忍受一切去换取，那就是生命。生命是这个世界上最宝贵的东西。同学们，你们的理想是什么呢？当医生。说一下理由吧。因为生命啊，生命是世界上最宝贵的东西。我希望能够成为如此宝贵的东西的守护者。夏姐，现在我准备超选脊髓供氧血管，你同意吗？你都不怕辐射，我还怕什么瘫痪？我同意。脊髓供氧血管，每个人从结构上说差异非常大。如果由我来主导这台手术，我是绝对不会去选择脊髓供氧动脉的。毕竟还年轻，做事情还是有点激进了。不，是因为手术时间过于长了，身体吃不消，他的技术动作会产生变形。不是脊髓供氧血管，还好不是这根血管。要是这根血管的话，手术可能就没法继续了。证人，已经很久了，你还要试几次？不多了，能想到的超选动脉只剩下微走动脉、主动脉这些，很快就结束了。你最多再超选3次，因为手术时间太长了，你们吃辐射的时间也太长了。造氧剂剂量过多，就算你受得了，霞姐也受不了啊。我没事。好，就3次。微锁动脉没有发现，第1类间动脉也没有发现。他只有最后一次机会了。证人，
已经是最后一次机会了。你准备挑选哪一支？膈动脉。膈动脉，几率太小了。张然，你要考虑清楚，这是你最后一次机会。 最后一次找寻开始。成功了！恭喜你，找到了。谢谢，谢谢队长。 第3代虚拟手术系统为您服务。全胸腹主动脉置换术现在开始。来吧。 果然，还是不行吗？进。这是什么？我想要新款设备。 老师和余云霞的介入手术虽然很成功，但目前设备不行，还有人，有几个技术不行。人你自己挑，设备我想办法。我正好有件事要找你，我准备找人推广一下这个手术，需要你那边配合给一下材料，再拍个照。我不感兴趣。 郑然，这是个很好的宣传机会，对于海城的介入科，对于你自己，都大有好处。
站着。于云霞的手术费虽然付了，但是住院费和后续的治疗费呢？接受采访，配合宣传，不然我就从你工资里扣。从我工资里扣吧。还真是个油盐不进、不染红尘的主啊！那你替他配合宣传吧，反正你也懂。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喂？什么？连体婴？怎么会是连体婴呢？咱们产检的时候没有发现吗？不是在我们这儿做的产检，昨天晚上急诊送到妇产科来剖腹产处，刚转到儿科来，生命体征还可以。多数连体婴出生后会立即死亡，20万次分娩中只有1例可以存活下来，这对孩子是幸运的。虽然他们是同时出生，但是姐姐和妹妹的体重都不足2公斤。体重都这么轻，这就意味着呼吸系统、消化系统、循环系统等方面都有很严重的问题。而且他们胸腹联合，除了肝脏的包膜相贴以外，心脏的心包都是共用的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身体发育，血管也会长到一起去，分离就更困难了。所以他们的手术越早做越好。我们能做这个手术吗？如果做这个手术，需要我们医院多科室协助完成。但现在最大的问题是我们没有做过分离手术。我在想，能不能请几位有这方面经验的专家过来给我们指导一下？把他们请过来，你们来做。这也算是我们海城拿下的手术了。OK， 我这就去请专家。刚刚看了资料，孩子的父母都已经50岁了。外面呢？完全不管有生有育啊，这也太不负责任了。这种情况还生下来。生命是这个世界上最宝贵的东西。这是当年你说的话，我记得。你现在不记得了吗？郑先生，您的号已经好了，请跟我走。院长，您好，请进。您好，今天想改善哪个方面？我为李爱芳的事而来。李爱芳17年前，海城骨科医院，陈淼。叫保安进来。对不起，先生，您不是来咨询医美的，那请您出去。院长。
喂，潘老，您帮我查到了，多少钱？哦，好的，知道了，谢谢潘老。啊。哎，不喝。半奶半糖，不长胖，我连冰激凌都没给你加。怎么了？心情不好啊？刚才院长给儿外打电话，说分离术不做了，让连体婴转院。为什么呀？因为院长觉得成功率太低，投入太大，不划算。他们可以转院，肯定有别的医院能做。你别太难受了。这不是你表弟念音吗？你知道他为什么叫念音吗？不是说他去年差点河里淹死，有一叫茵茵的大姐姐救了他，结果自己没上来，为了纪念那个姐姐吗？嗯，那个姐姐就是连体婴的姐姐。都说您肝癌介入栓塞术做得好，李主任推荐我来找您。下周一手术可以吗？啊，可以可以。去缴费吧。哎，谢谢啊，谢谢郑医生啊。哎，郑医生，你忙着呢。哎呀，这号都挂爆了，外面老多人了。说重点。哦，我呢是为了云霞的事来的。您这次给她做的手术非常成功，然后呢，说重点。您知道，有个做医疗器械的长丰公司一直在找咱们，他们现在在推广自己的介入手术耗材。所以呢？所以啊，他们对这个肝癌介入栓塞术啊非常感兴趣，想找您聊一聊。这可是国内首屈一指的耗材公司啊，想在咱们海市拓展业务。人呢，想托我来问一下，您以后再做肝癌介入栓塞术的时候，能不能优先考虑长丰的耗材？你先忙着哈。哎，云哥，跟郑医生闲聊，说他的手保养慢呀，疼，还知道疼啊？知道。再让我知道你给医药厂商搞推销，我让你这辈子麻醉不了，你信吗？我信，松开，不是我错了行吗，云哥？哎呦，你这不至于吧，云哥？这个老贺，技术不错，心歪。你想也别想啊，明白吗？你来做什么？连体婴分离术，感兴趣吗？怎么样？为什么给我看这个？还有呢，来，你再看看这个。
在咱们医院。我还说3点啊。第一，花姐希望海城能拿下这个手术。第二，这个手术很难，除了儿心外和普外，还牵扯到循环、内脏、血管、神经等方面的治疗。第三呢，手术的手术费用很惊人，看看郑主任您愿不愿意再无偿支援一下？我愿意，分离肝脏我可以。那你得帮我一忙。什么忙？帮我说服花姐。你不是说他希望拿下这个手术吗？所以找你帮忙啊。苏院长，我想做连体婴分离术。花姐，你不是希望海城能拿下这个手术，好扬名立万吗？那还不赶紧凑人建立团队啊？我已经放弃了。为什么？前期投资太大，回收利润太低。我请教过潘姥姥，这种难度的手术，光手术虚拟导航设备就需要7位数，买来了可能只用这么1次，还需要耗费大量的时间在术前模拟上。一个团队大概要小20个人吧，有这功夫，我们做肝癌介入栓塞术不好吗？目前我已经接收到来自全国各地几10位肝癌晚期患者的申请。郑人，你觉得你一天能做几台？要不要专门给你开一个手术室？苏院长，你有没有想过肝癌晚期患者为什么会来我们医院？因为我们的肝癌介入栓塞术做得好，大家慕名而来呀。那你觉得一个全国乃至全世界都没有做过几台的连体婴手术，如果我们做成了，会对我们医院带来多大的效益和殊荣？我希望你能同意。哎，来，那个坐下来说，来，坐。花姐，你先看看这个。这对夫妇原来有个女儿叫茵茵，去年为了救一个溺水的男孩，结果不幸身亡。正绝望的时候，陈女士发现自己意外怀孕。他们觉得是茵茵投胎回来了，所以虽然知道自己是个高龄产妇，还是坚持留下了这对孩子。我知道这台手术投资高、风险大、成功率低，但是花姐，民营医院也是医院，而医院跟公司最大的区别，就是生命不是商品。我想配合2位做好这台手术。